Hello， 各位小朋友，中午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一样啊，现在这个大姐在坐游轮，好到世界各地旅行，所以我们今天叫外面的便当。OK， 来看一下今天便当吃什么。哇，这是炸鸡耶，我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，好像都一样哎，都一样哦。今天的这个便当看起来很好吃，好，不错不错，还有汤哦，还有副汤，一样是好甜乐的便当。好，我们很喜欢吃好甜乐，哦，因为它很好吃，好，没有其他的原因。OK， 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同仁都吃得非常的开心。OK， 就这样，那祝我们用餐愉快，祝各位朋友用餐愉快，拜拜。